大声啲 ，OK！ 大城小学加下妹 crossover 周星驰笑爆嘴。点解要贴呢啲嘢啊？片入面位小学生系黄大仙孔教学院大城小学学生嚟，你即系安排成功拎到张行街纸，十二岁嘅九年小人蛇超有坏坏者接受能力测试嗰间呢？學校敢再引起关注，熱血公民同香港本土成员啊，寻日仲到學校示威啊，兼贴上包容偷渡、知法犯法同埋卖赶贼嘅字句。小妹妹见到學校门口贴咗咁多呢啲标语，就即场喊住话：我收你学校，因为我就系想俾啲新嘅同学知道知识。仲话犯法又点？不过有网友啊发现啊有线电视播出呢条片段嘅时候，竟然听到，精神啲，临时演员都系演员嚟。唔少网友都怀疑呢位小学生系临时演员咯。哎呀，嗱，临一件有反应识做戏嚟啊！网友话更引用周星驰到喜剧之王入面嘅经典对白，我小妹妹啲戏好唔掂。咦？喂，你班 KTV 冇个点啊？呢班水准算好噶啦。嗱，呢位网友仲好有心整一个喊片同喜剧之王 crossover 短片添。呢段长17秒嘅片 po 咗上 Facebook 唔够一日啦，已经有40000多点击，仲超过500多个人分享啊，可以讲得到系今日最 hit。得啦，我会一路喺呢边暗中提点你嘅。讲翻小妹妹假喊呢单嘢，有网友仲柯南上身分析呢位小妹妹点解系假喊，除咗话小妹妹有埋手势配合喊系预先安排假到爆之外，亦有网友声称当日身在现场啊，话示威人士散去后，佢仲留喺现场多阵，但就未见到呢位小妹妹嘅踪影啦。之后该网友仲将当日系因为红雨而取消嘅活动通过 po 出嚟，即使活动冇取消，要翻学校都系上午嘅事，点解小妹妹会下午先翻学校呢 ？Facebook 快啲 download 啦！